这是什么鸟？这是什么鸟？不是好鸟。你在骂人吗？对。你在骂谁？那是什么？那是书。那是你的书吗？不是我的书，是别人的。书上面有什么？有几个字？什么字？不是好鸟。鸟，小鸟，一只鸟，飞鸟。你在骂谁？我没骂谁啊，我没骂。我骂谁了？我没骂。我骂了吗？我不记得呀，我没骂呀。我记得我没骂呀。我骂了怎么着？我骂了怎么着？我骂了怎么着？我骂的就是你，我骂的就是你。你找骂，我还要骂你。